应该说，我最有印象是人性的拉扯感，尤其是那个拿自拍棒啊的那一对情侣，这样子有种文明和自然的交际处的那一种拉扯感。我会觉得这个演出是一个蛮沉浸式的感觉，它会让你可以好好的去思考，就是你作为人类，你身处于现在这个时代，你跟自然还有动物，甚至还有自己或是其他人的关系会怎么样？我会觉得舞台的场景那些效果道具做得很好吧。对，我觉得如果朋友有对就是可能环境的反思会比较有兴趣的话，应该也会推荐他们来。或者是想要用就是语言以外的东西呈现出来的效果，做得蛮不错的。所以这出戏其实我觉得它的现实感很强啊，但是它又遵从戏剧的传统。戏剧的传统是什么呢？就是我透过可能让你哭、让你笑、让你惊吓啊，但是等你走出剧院的时候，你很清楚啊，如果当我遇到这些事情，我可能做什么样的选择，你依然可以找到自己的可能性，走出困境，然后找到救赎。我觉得到最后第4段的时候，真的就蛮惊人的。那也是我到最后整个人，从很安静的状态，然后开始有点随着观众席大家的骚动、惊呼，然后最后就看到了这样的结果。我觉得这段结果真的就是有待观众亲自到歌剧院体验这样子的一个剧场的魔力跟魅力。对，那而且今天是第1场，我觉得后面还有2场，我觉得很值得在这个连假，然后到歌剧院来看这个演出，这就是人生。